那些包包菜叶子不要的，弄去砍去当肥料。上次下雪的，喊我们上来耍。可以嘛，一年都下那个一两回雪。哎，说是面积那么厚。那你外头看不到？那有雾罩，你啷个看到嘛？要戴绿衣噻，你外头看不到。今天晚上都没得什么雪了。山里头还有没得哟？啊，那花个的外头下哦，绿色应该还有点点。你个人麻木的你都晓不得嘛，我也到麻木的那个不能下雪，他那下下好大呀。你看他磨滑噻。哦呵，雪都没得了，还有恁个多哎，太多了。哇，我们是冷。你要是上去呀，滑得了，上去耍不起来，买东西上来嘛。哎，那里还要？我随便带点几条帽子、围巾。还有那个雨衣，啥子都有。还有没得？啊，没了。那才是装备。全部是装备，空袋，没得没用。我今天买了没得？买了有。哎，不要紧，晚上还有去。雪梅看得成来吃火锅儿。哎呀，说白了就是上来吃火锅。上来呀！那我们些设备嘛，不是开玩笑，齐全得很，好吗？来来来，大爷，你说，你没拿绳子来上去方便？绳子拿到衣服上。我拿，我拿棍儿转。好了，我们上来都没雪了，都只有车上还剩了那个点点。哇塞！哦，这个小雪了，搞点白酒喝了要热和些。哇耶，他们给你喝了几个人了哟，这是有点酸。也不能好好开玩笑。那是陈年老高，有没十年了？我那酒，那点酒，你是不是那个杨梅？哎，杨梅酒，度数高不高哦？快来哟！我没筷子。我，我谁抓呀？我是买条鱼，下来做别的。什么菜呀？妈他们那个城里那个种的那个萝卜好嫩哦。那个大几块萝卜？姐，我在炖酒了。回来，你在萝卜里面切。那排骨香肠那个烫起来好香。看嘛。哎，咋子？我带那的。我那个眼睛才瞎，带那我。你那个外甥太多了，用不得哪个了。就是。有谁说了眼睛花了？我戴个帽儿了，捧得起。老灰龙。现在过来。那个七七才热乎啊！那个都是两口。那边好像就是大水里头。那会儿他上来，他不来了。那香子，那水里面哪去了？还是不中了。来，好吃的那么嫩，人多起哪都香，个人都吃起来嘛。那螺蛳汤都是要那个烫起吃，那汗也吃饱了，弄点血回去放到坛子头。那个血要得呀？哪个要不得？你买面粉的噻。再不弄的话都花完了，还得那个房子后头还有那个多。哎呀，又脏了，不要。晨晨带你去耍雪哈，爬山。把那腰把楼梯拿起来，我来把那房子那雪给他取了。那个厚。那儿雪呢？化个那些水哟。哎哎哎，没力噻。好了好了。那些雪看起好舒服。好，弄不到了，有恁个多了，半杯差不多。那个中叶子搞成恁个多啊！你去找地头。撒雪人。欢迎来大店来找。